口都不让。小猫咪不让亲怎么办啊？我就不信有这道具它能不让我亲？就这种情况它能不让我亲吗？你说？我试试啊。不叫了，还是得上道具。哎，既然他带着让亲，你说给鸡腿带上道具是不是老实多了？亲一口。闭眼了，好可爱。嘿，这怎么让我亲了？好可爱。还没带道具呢。你看，好可爱。忍的刚才带上道具之后完全屈服了。你看，好可爱。服不服？还服了。服了，那也得了。服了。那也得了。